To the first presidency of the Church of Jesus Christ of Latter-day Saints. 是耶稣基督后期圣徒教会总会会长团，亲爱的弟兄们，按照教义和圣约第120篇的启示所指示，总会会长团十二使徒定额组及总主教团组成十一奉献处理议会，负责核准教会经费的支出。教会各部门单位遵照经核准的预算及教会政策和程序支付各项经费。教会稽核部门独立于教会其他部门单位，由合格的专业人员组成，负责执行稽核，以提供关于捐献收入、开支和保障教会资产的合理保证。根据所做的稽核，教会稽核部门认为2023年度教会在所有物资的使用、各项捐献收入、开支及资产、其记录及管理皆符合教会所核准的预算、会计常规和政策。教会遵循对其成员教导的一切常规，不超出预算，避免负债，以及建立存款以备不时之需。教会稽核部门总经理亚历拉森。